孔毅老师讲过一个草船借箭的例子。1991年，他担任 Motorola 的 FS-RAM 事业部全球总经理，与市占率领先的日本、韩国企业差距很远，年度亏损高达3000万美金。当时市场的主流是大型电脑，个人电脑刚刚萌芽，并不被看好。不过呢，个人电脑需要快取记忆体，于是生产个人电脑的公司向 Motorola 的事业部接触。经过评估，孔毅决定要把握快取记忆体的商机，但是得借助外力。因为日本、韩国企业是领先者，所以他必须让个人电脑公司呢相信日韩也会投入生产快取记忆体，而且接受 Motorola 提出的规格才能成功。这就是草船借箭。